6000万桶原油即将冲击市场，原油价格为何不跌反涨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ACY 证券今日市场分析，我是你们的分析师 Peter。 能源与金属大宗商品近期的价格波动令人侧目，尤其是油价更是一天一个样。本周的原油市场格外的忙碌，上一个消息还没消化完，下一个事件便接踵而至。就在昨日，美国突然宣布将释放5000万桶的原油战略库存，英国、印度与日本紧随其后，宣布计划放出共计上千万桶的库存。这次拜登是铁了心要联手他国控制油价，一反此前踢皮球的态度。然而有意思的是，原油价格不跌反涨，创下两周来最大涨幅。与此同时，包括高盛在内的各大金融机构纷纷唱衰拜登此举，认为5000万桶原油只是美国3天的消耗量，无异于是杯水车薪。大国联手控油价在历史上并非第一次发生。早在2011年，中东局势紧张导致油价暴涨至每桶100美元以上。当年6月23日，美国能源署宣布释放原油战略库存，规模恰好也是6000万桶。但油价下跌的动力并不充足，从释放战略库存到终止，油价反而在两个月内上涨了 7%。由此类推，目前美国采取的措施可能无法对油价产生有效的控制。此外，与2011年不同的是 OPEC 组织的态度。就在昨日， OPEC 宣称如果美国释放战略库存，那么他们会采取相应的对抗措施，可能会调整目前的增产计划。虽然话没有说满，但是支持油价的态度已经表现无疑，而这将为目前的油价多头注入信心。OPEC 组织的会议将于下周四举行，交易者需要关注会议的结果。从 WTI 原油小时图来看，伴随这波油价的大涨，油价再度回到下降通道的上沿附近，还未打破整体的趋势。类比2011年油价走势可以发现，不管是 OPEC 决议还是释放原油战略库存，都无法影响油价整体的趋势。真正趋势的基本面还是要看美国乃至全球的经济恢复。考虑到欧洲方面疫情再度爆发，2022年原油需求被连续下调，以及 OPEC 态度还不明朗，短线油价仍将承受技术面与基本面的双重压力。油价在涨至 78.5 位之后，受到价格供给区与下降趋势线的共同影响，开始震荡企稳， K 线形态体现高位重压，因此短线交易策略以逢高做空为主。入场位置可以关注上方两个供给区，分别在 78.5 和79两个位置，在上方 79.2 可以作为严格止损点位的参考，现价下方的支撑可以看 77.8、76.6 以及 75.3 等多个位置，需要配合左侧交易相应设置盈亏点数。指标方面， MACD 快慢线接近高位死叉，等待死叉成型，同时随机指标保持开口回归中心区域，便是不错的空单入场时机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今日关注数据。美国方面有当周出勤失业金人数、第三季度实际 GDP 年化季率、十一月份耐用品订单月率、十一月份密歇根大学消费者信心指数、十月份核心 PCE 物价指数月率，以及当周 EIA 原油库存。以上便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